黄晨晨真是妥妥的巨抛脸，风吹半夏里最好最真诚的陈宇宙，赘婿里经典的 F4 李萍，新世界里仗义豪横的小耳朵，毕业于中国传媒大学表演系，一心钻研话剧许多年，从年轻到年老都能轻松驾驭，去当喜剧人也有自己的风格。